虾米跟腊肠。那边有些腊肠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腊肠要好吃的学校，港式的。各位，各位，萝卜糕要做的好吃，第一件事情要有好锅具，但是最重要的，我跟你讲，你那个萝卜一定要切块，要切大块，不可以用薄的。一定要切成那个一块一块一块块状，还有一整条一整条。你到时候咬下去的蘑菇怎么会有？哦，这样子。哦，要切成一半块一半条。哦，一半块一半条。我要切这样，就是切成丝就对了。因为这样子比较有口感。因为我去香港来做，大厨做的。他做的很好吃，我回来之后就想做萝卜糕了。还没有，还没有。虾萝卜丝，萝卜白萝卜。你闻到应该是虾米，虾米跟那个虾米的味道。但是我跟你讲，能够放得香是锅子的关系。对，它这个锅子会让你的东西特别漂亮，特别香，味道特别特别。我们在百货公司，如果去做这一道菜哦，整间百货都会跟着这种香味，每个人都跑过来说：“太姐，我中午是不是用那个熬那个干贝粥给他们吃？”那请问是用什么锅子？我就是如果我吞还会更快，我那个是伤脑筋乱做的。水吗？水吗？一定要用这个锅。多多少的水？一杯。两杯那纯的呢？萝卜，纯萝卜啊。然后我们待会再放再来米浆，再来米浆，哦，再来米浆，再来米浆，再来米浆，哦，再来米浆在这里。米浆，我们是，然后你再来米浆哦，然后去奶吧，然后是米浆。米浆再加进去，那个是萝卜糕，讲清楚。在影片里面都有。好好好。